起朝阳作恶，进恶逢焉茂。凡二年，世祖孝元皇帝下承圣二年，癸酉，公元553年春正月，王僧变发健康，承制使陈霸先代镇扬州。丙子，珊瑚为其离石，勿饮，其主讨之，未至，狐已走，因寻三堆，大猎而归，以吏部尚书王褒为左仆射。己丑，其改铸钱，文曰长平五铢。二月，庚子，李弘雅立屈，以空云丞将陆纳，纳求弘雅，杀丁道贵，纳以沙门宝至师时有18子，以为李氏当王。贾臣推弘雅为主，号大将军，使成平监于列鼓吹，纳率众数千，左右一从，为太师太去丞相，大行台，为都督中外诸军事。王雄至东凉州，黄仲宝率众将，太师太射之，千骑豪帅于雍州。其主宋柔然可汗铁伐之父登柱及兄库提还齐国。铁伐寻为契丹所杀，国人立登柱为可汗。登柱父为其大人阿富提所杀，国人立库提，突厥伊利可汗族子科罗利，号以西继可汗。三月，遣使献马50000余位。柔然别部又立阿那乡叔父邓叔子为可汗，以西继击破邓叔子于沃野北木赖山，以西继族舍其子摄徒而立其第四金，号木杆可汗。木杆壮茂奇异，性刚勇，多智略，善用兵，邻国畏之。上闻武陵王继东下，使方士画板为祭相，亲丁之蹄以验之，又执侯景之符以报祭。初，祭之举兵，皆太子元昭之谋也。元昭时镇巴东，直留使者，起祭云：侯景未平，宜即进讨，以闻京镇为景所破。既信之，去兵东下，上甚惧，与魏书曰：子纠亲也，请君讨之。太师太曰：取蜀治梁，再资一举，诸将贤难之。大将军待人未持窘，太之生也，独以为可克。太问以方略，窘曰：蜀与中国隔绝百有余年，视其险远，不与我志，若以铁骑兼行其之，吾不克矣。太乃遣窘都开府仪同三司元贞等六军，甲士12000，骑1000匹，自散关伐蜀。陆纳遣其将吴藏、潘乌黑、李贤明等下举车轮。王僧辩至巴陵，移封侯群让都督于僧辩。僧辩福寿，上乃以僧辩寻为东西都督。夏四月，丙申，僧辩军于车轮，吐谷浑可汗夸吕，虽通使于魏而寇超不息，宇文泰将其30000余垄至孤臧，跑之。夸吕惧，请服，继而复通使于齐。凉州刺史使宁参知其还，袭之于赤泉，获其仆射起伏处状。陆纳加案为城，以拒王僧辩。纳士卒皆百战之余，僧辩惮之，不敢轻进，稍作连城以逼之。纳以僧辩为妾，不设备。五月，甲子，僧辩命诸军水陆齐进，即攻之。僧辩亲执旗鼓，移封侯寻身受使时，拔其20%，纳众大败，不走，保长沙。乙丑，僧辩进为之，僧辩作陇上士卒为累。吴藏、李贤明率锐卒千人开门突出，猛吮直进，驱僧辩，食肚子，不堪病逝左右。甲士卫折指100余人，力战拒之。僧辩据胡床不动，
裴之衡从旁击藏等，藏等败退，贤明死，藏拖走入城。武陵王继至八郡，闻有卫兵，遣前凉州刺史巴西乔烟还军救赎。初，杨前运求为凉州刺史，继以为同州，杨法琛求为黎州刺史，以为沙州，二人皆不悦。前运兄子略说前运曰：今侯景出平，宜同心戮力，保国宁民，而兄弟寻歌，此自亡之道也。夫木朽不雕，势衰难佐，不如送款关中，和以功名两全。前运然之，令略将二千人镇剑阁，又遣其婿乐广镇安州，与法琛皆前通于魏。魏太师太密赐前运铁券，授骠骑大将军、开府仪同三司、凉州刺史。魏持炯以开府仪同三司侯吕陵使为前军，至剑阁，略退就乐广，翻城应使，使入据安州。贾诩、炯至浮水，前运以州将，炯分军守之，进袭成都。时成都建兵不满万人，仓库空竭，永丰侯总应城自守，炯为之。乔烟遣江州刺史景新、幽州刺史赵拔护援成都，炯使元贞等击走之。武陵王继至巴东，知侯景已平，乃自悔。赵太子元昭责之，对曰：侯景虽平，江陵未服，既已以继称尊号，不可复为人下。欲遂东晋，江族日夜思归。其江州刺史王开业以为遗骸旧根本，更思后图，诸将皆以为然。元昭及刘孝胜故言不可，既从之，宣言于众曰：敢谏者死。己丑，既至西陵，军事甚盛，竹庐一川，护军路法和筑二城于峡口两岸，运石填江，铁索断之。第八任曰于玉，以为晋安王司马，使筑法和巨祭，谓之曰：汝罪不容诛，我不杀汝，本为今日，因撤进兵以配之，仍许妻以庐陵王婿之女，使薛猛将军刘芬与之俱。庚辰，巴州刺史于孝请将兵万人会王僧辩于长沙，豫章太守关宁侯勇昏而少断，左右五蛮奴用事，君主闻众疾之，勇将兵讨露纳，至宫廷湖，众杀蛮奴，勇军溃奔江陵，众将其众奔开见侯凡，翻杀之而有其众。六月，壬辰，武陵王继筑连城，攻绝铁索，陆法和告急相继，上复拔谢达人于玉，以为步兵校尉，配兵使筑法和，又遣使送王林，令说欲露纳，以为临至长沙，僧辩使送使之，纳众惜败且弃，使谓僧辩曰：朝廷若设王郎，岂听入城？僧辩不许，复送江陵，陆法和求救不已，上欲召长沙兵，恐失露纳，乃复遣林许其入城。林既入，纳遂将襄州平，上复林官爵，使将兵西援峡口。贾臣、齐张武景王库敌甘族。武陵王继遣将军侯瑞将众七千，筑垒与陆法和相聚，上遣使与继书，许其还蜀，专制一方，继不从，报书如家人礼，陆纳继平，襄州诸军相继西上。上复与继书曰：吾年为一日之长，孰有平乱之功？因此乐推，使归当毕，堂前使乎？良所持也。如月不然，与此投笔，有余兄弟，分行共弃，
兄肥弟瘦，无父相见之妻，让早推离，永罢欢愉之日，心呼爱矣，殊不尽言。既顿兵日久，平战不利，又闻魏寇深入成都孤危，又闷不知所为，乃遣其度之尚书乐凤业诣江陵求和，请依遣旨海蜀。凤业之计必败，启上曰：蜀军乏粮，士卒多死，危亡可待。上遂不许其和，既以黄金一斤为饼，饼百为妾，至有百妾，以五倍于金。谨记增彩称事，每战全是将士，不以为赏。明州刺史陈志祖请散之以募勇士，弗听。志祖哭而死，有请示者，既辞疾不见，由是将卒解体。秋七月，辛未，巴东民福生等斩峡口城主公孙晃，降于王林、谢达人，任约进攻侯瑞，破之，拔其三垒。于是两岸十四城巨将，既不获退，顺流东下，游击将军南阳樊猛追击之，既中大溃，覆水死者八千余人。猛为而守之，上密斥猛曰：生还不成功也。猛引兵至祭所，祭在周中绕床而走，以金囊至猛曰：以此故卿，送我一件漆棺。猛曰：天子何有可见？杀足下，今将安之？遂斩祭及其幼子圆满。陆法和收太子元昭兄弟三人送江陵，上爵祭蜀籍，赐姓饕餮氏，下留孝圣谕，以而示之。上使谓江安侯元正曰：西军已败，汝父不知存亡，意欲使其自裁。元正闻之嚎哭，称世子不绝生。上品使搀之，知不能死，移送廷尉狱。见元昭曰：兄何乃乱人骨肉，使痛苦如此？元昭为云祭物，上并命绝食于狱，至聂必啖之，十三日而死。远近闻而悲之，以为王僧辩还江陵，召诸军各海所镇，为尉迟迥为成都五巡，永丰侯总吕出战，皆败，乃请降。诸将欲不许，迥曰：将之则将是权。远人曰：攻之则将是伤。远人惧，遂受之。八月戊戌，总与宜都王元素率文武义军门将雄以礼接之，与盟于益州城北，利民皆附其业，为收奴婢及楚姬以赏将士，君无私焉。魏以总及元素并为开府仪同三司，以迥为大都督邑，同等十二州诸军事，益州刺史。庚子，下诏江桓健康，领军将军胡僧佑，太府卿黄罗汉，吏部尚书宗廪，御史中丞刘构谏曰：建业王气已尽，与鲁正隔一江，若有不虞，悔无及也。且古老相承云：荆州州数满百，当初天子，今之江生州，百数已满，陛下龙飞，是其应也。上令朝臣议之。黄门侍郎周弘正、尚书右仆射王褒曰：今百姓未见于嫁入健康，未是列国诸王，愿陛下从四海之望。时群臣多荆州人，皆曰：弘正等东人也，志愿东下，恐非良计。弘正面折之曰：东人劝东，未非良计，君等西人欲西，岂成长策？上校又议于后堂，会者五百人。上问之曰：吾欲还健康，诸卿以为如何？众莫敢先对。上曰：劝吾去者左坦，左坦者过半。武昌太守朱买臣言于上曰：健康旧都，
山陵所在，金镇边疆，非王者之宅，愿陛下勿疑，以致后悔。臣家在荆州，岂不愿陛下居此？但恐是臣富贵，非陛下富贵耳。上使术士杜景豪卜之，不及。对上曰：“未去。”退而言曰：“此诏为鬼贼所留也。”上以见康雕残，江陵全盛，亦宜安之。卒从僧佑等邑，以襄州刺史王林为衡州刺史。九月庚午，赵王僧辩还镇建康，陈霸先赴还京口。丙子，以护军将军陆法和为颍州刺史，法和为正，不用刑狱，专以沙门法及西域幻术教化，不取数千人，通谓之弟子，契丹寇其边。壬午，其主北巡祭，定幽安，遂伐契丹。其主使郭元建制水军二万余人于合肥，将袭建康，纳湘潭侯退。又遣将军邢景远、布大汉萨率众祭之。陈霸先在建康闻之，白上。上赵王僧辩镇姑孰以御之。冬十月丁酉，其主至平州，从西道去长堑，使司徒潘香乐率精骑五千自东道去青山。辛丑，至白狼城。壬寅，至昌黎城，使安德王韩轨率精骑四千东断契丹走路。癸卯，至阳师水，背道兼行，演习契丹。其主陆绩肉袒，昼夜不息，行千余里，逾越山岭，为士卒先，为食肉饮水，壮气弥力。甲辰，与契丹遇，奋击，大破之，虏获十万余口，砸出数百万头。潘向乐又于青山破契丹别部。丁未，其主还至瀛州。己酉，王僧辩至姑孰，遣婺州刺史侯恬、吴郡太守张彪、吴兴太守裴之衡驻垒东关，以待其师。丁巳，其主登碣石山，临沧海，遂如晋阳，以四州刺史胡律今为太师，乃还晋阳，拜其子封乐为五位大将军，命其孙武都上一名公主。宠戴之后，群臣莫及。闰月丁丑，南豫州刺史侯恬与郭元建战于东关，其师大败，溺死者万计。湘潭侯退复归于邺。王僧辩还建康，吴州刺史开建侯凡视其兵强，贡献不入，上密令其将徐佛授徒之。佛授使其徒诈为宋者，亦凡遂执之。上以佛授为建安太守，以侍中王志为吴州刺史，至至鄱阳。佛授至之金城，自据罗城，掌门馆，善治州建甲兵，至不敢与争，故开建侯不取数千人攻佛授。佛授奔南豫州，侯恬杀之，致使得行州事。十一月戊戌，以尚书右仆射王褒为左仆射，湘东太守张婉为右仆射。己未，突厥复攻柔然，柔然举国奔齐，癸亥，其主自晋阳北击突厥，迎纳柔然，废其可汗库提，立阿那归子安罗臣为可汗，置之马邑川，给其领系曾伯，亲追突厥于朔州。突厥请降，许之而还，自是贡献相继。为尚书元烈谋杀宇文泰，是谢太杀之。丙寅，上使侍中王琛使于魏，太师太阴有图江陵之志，梁王察闻之，亦重其贡献。十二月，其宿御民东方白俄已成将，江西州郡皆起兵应之。世祖孝元皇帝下承圣三年甲戌，公元554年春，
正月，癸巳，其主自离石道讨珊瑚，遣狐狸今从遣周道，常山王偃从晋周道加攻，大破之，男子十三以上皆斩，女子及幼弱以赏君，遂平石楼，石楼绝险，自卫士所不能治，于是远近珊瑚莫不设伏，有都督战伤，其时常入灰里不能救，帝命哭其五脏，令九人食之，肉及秽恶皆尽，自是始为微虐。陈霸先自丹徒济江，为其广陵。秦州刺史严超达自秦郡进为荆州。南豫州刺史侯恬、吴郡太守张彪皆出食粮。未知生元、辛丑，使晋陵太守杜僧明率三千人驻东方白鹅。魏太师太史作九命之典，以序内外官爵，改留外品为九制。魏主自元烈之死，有怨言密谋诸太师太、临淮王玉、广平王赞垂涕切谏，不听。太诸子皆幼，兄子张武公倒，中山公户皆出阵，唯以朱旭为新旅。大都督清河公李基、义成公李辉、常山公于义矩为五位将军，分掌禁兵。基、远之子，辉、毕之子，义、锦之子也。由是魏主谋谢，太废魏主，置之雍州，立其弟齐王括，去年号称元年，复姓拓跋氏，九十九姓改为丹者，皆复其旧。魏初统国三十六，大姓九十九，后多灭绝。太乃以诸将功高者为三十六国，次者为九十九姓，所将士卒亦改从其姓。三月，丁亥，长沙王韶取八郡，贾臣以王僧辩为太尉、车骑大将军。丁未，齐将王求公素玉、杜僧明出击，大破之，求归彭城。颍州刺史陆法和尚起自称司徒，上怪之。王褒曰：“法和既有道术，荣获先知，务深，尚就拜法和为司徒。即有魏侍中与文人数来聘，会其使者亦至江陵，帝皆人数不及其使，人数归，以告太师太。帝又请具旧徒定将境。”辞颇不逊。太曰：古人有言，天之所弃，谁能兴之？其萧绎之谓乎？荆州刺史长孙简吕臣公取之策。太征简入朝，问以经略，复命还镇，密为之备。马伯符密使告帝，帝服之信。柔然可汗安罗臣叛齐，其主自将出击，大破之，安罗臣父子北走。太保安定王贺拔人献马不甚俊，其主怒，拔其发，免为庶人。书晋阳复叹，其中书令未收传未书，颇用爱增为褒贬。每谓人曰：何物小子，敢与未收作色？举之则使升天，按之则使入地。继承中书舍人卢前奏，收乌往一代，罪当诛。尚书左丞卢斐、顿丘李树皆言未使不直，收起其主云：臣既结怨强宗，将为刺客所杀。帝怒，于是斐、树及尚书郎中王松年皆作谤使，编二百，配甲房。斐、树死于狱中，前亦作戏狱，然时人终不服。谓之会使，前杜氏之曾孙，斐同之子，松年尊业之子也。夏四月，柔然寇其四州，其主自晋阳讨之，至衡州，柔然散走，帝以二千余骑为殿，宿黄瓜堆，柔然别部数万骑掩至，帝安卧。平民乃起，
神色自若，指画行事，纵兵奋击，柔然披靡，因溃围而出，柔然走，追击之，伏尸二十余里，获安罗臣妻子，虏三万余口。令都督善无高阿那公率其数千塞骑走路，时柔然军尤盛，阿那公以兵少，请意帝更减其半，阿那公奋击，大破之。安罗臣超越岩谷，仅以身免。丙寅，上使散骑常侍与信等聘于魏。癸酉，以陈霸先为司空。丁未，其主父子击柔然，大破之。庚戌，魏太师太镇杀废帝。五月，魏执州人乐赤、扬州人黄果等作乱。开府仪同三司高平田弘、河南贺若敦讨之，不克。太师太命车骑大将军李谦哲与敦共讨赤等，平之，仍与敦南出，逊地至巴州。巴州刺史谋安民将之，巴蒲之民皆附于魏。蛮酋相吴子王等献白帝，谦哲击之，吴子王等遁去，谦哲追击破之，太以谦哲为信州刺史，镇白帝。信州先吴储蓄，谦哲与军士共采葛根为粮，时有异味，哲分尝之，军士感悦，屡击叛蛮，破之，群蛮设伏，皆送粮系。前子弟入至，由是州境安息，君处亦善。柔然以毡达关寇，魏广武、柱国李弼追击，破之。广州刺史取江侯伯，自以非上所授，内不自安，上以疑之。伯乞求入昭。五月，乙巳，上以王林为广州刺史，伯为晋州刺史。上以林部众强盛，又得众心，故欲远之。林与主书广汉李英厚善，思谓英曰：“林，小人也，蒙官拔擢至此，今天下未定，千里岭南，如有不虞，安得林立？窃魁官亦不过夷林，林分望有限，其与官争为帝乎？何不以林为雍州刺史？”镇武宁，林自放兵作田，魏国遇汉，应然其言而弗敢起。散骑郎辛也与季才言于上曰：“去年八月丙申，月犯心中星，今月丙戌，士气干北斗，心为天王，丙主处分。臣恐见子之月有大兵入江陵，陛下遗留重臣镇江陵，整配还都以避其患。假令魏鲁亲促，只失荆襄，在于社稷，犹得五律，上一小天文，知楚有灾。”叹曰：“祸福在天，必知何意。”六月，壬午，齐部大汉撒将兵四万去荆州。王僧辩使侯恬、张彪自石梁引兵助严超达拒之。恬、彪持留不进，将军引令司将万余人谋袭盱眙。其计，周刺史段韶将兵讨东方白鹅于粟裕、广陵、荆州皆来告急，诸将患之。韶曰：“粮食丧乱，国无定主，人怀去救，强者从之。霸先等外托同德，内有离心，诸君不足忧，吾揣之属矣。”乃留仪同三司敬显协等为粟裕，自引兵备道去荆州。蒲出盱眙，令司不意其兵促至，望风退走。韶进击超达，破之，回去广陵。陈霸先解围走，杜僧明还丹徒，侯恬、张彪还秦郡，吴明彻为海西，镇江中山狼机固守，薛穆为剑，剪指为羽，为之十旬，足不能克而还。柔然率于众东西，且欲南寇，其主帅轻骑邀之于金川。柔然闻之，
远遁，瀛州刺史灵丘王俊涉伏击之，获其名王数十人。邓志羌严衡失国，奔魏。太师太史秦州刺史宇文导将兵纳之，其断韶还至粟裕。使便是说东方白鹅，白鹅开门请盟，因直而斩之。秋七月庚戌，其主还夜，为太师太西巡至元州。八月迁陈，其以司州牧清河王岳为太保，司空魏灿为司徒，太子太师侯莫沉香为司空，尚书令平阳王燕禄尚书事，常山王衍为尚书令，中书令上党王焕为左仆射。乙亥，其仪同三司元序作事赐死。丁丑，其主如晋阳，其主之位为魏襄也。太保陆尚书是平原王高龙之长武之，即将受禅，龙之父以为不可，其主由是贤之。崔季书赠龙之每见诉讼者折加哀金之意，以示非己能才。帝进之尚书省，龙之常与元续饮，未续曰：与王交，当生死不相负，人有密言之者。帝由是发怒，令壮士铸百余拳而射之，心似足于鹿，久之，帝追愤龙之，执其子惠登等二十人于前，帝以鞭扣鞍，一时头绝，并投尸漳水，又发龙之冢，出其尸，斩截骸骨焚之，弃于漳水。其主使常山王衍、上党王焕、清河王岳、平原王段韶率众于洛阳西南驻伐鄂城、新城、盐城、河南城。九月，其主巡四城，欲以至魏师，魏师不出，乃如晋阳。魏宇文泰命侍中崔由开回车路以通汉中。帝好玄坛，辛卯，于龙光殿讲老子，取江侯伯迁居始兴。王林使父将孙畅先行拒番禺。乙巳，魏遣柱国常山公于锦、中山公宇文护、大将军杨忠将兵五万入寇。冬十月，壬戌，发长安。长孙简问锦曰：“魏萧绎之计将如何？”锦曰：“要兵汉、缅，席卷渡江，直据丹阳。上策也，以郭内居民退保子城，郡其皮叠，以待援军。中策也，若难于移动，据守罗郭。下策也。”简曰：“揣意定出何策？”锦曰：“下策。”简曰：“何故？”锦曰：“萧氏保据江南，绵隶属冀，属中原多故，魏皇外略，又以我有其事之患，必为力不能分，且易懦而无谋，多以少断于民，难与律使，皆恋易居，所以知其用下策也。”癸亥，武宁太守宗均告魏兵且至，帝召公卿议之，领军胡僧佑、太府卿黄罗汉曰：“二国通好，魏有嫌隙，必应不尔。”侍中王琛曰：“臣揣宇文容色，必无此理，乃复使琛使魏、丙寅、于锦至樊、邓、梁王察率众会之。”丁卯，帝廷讲，内外戒严。王琛至食饭，未见魏军，持书报黄罗汉曰：“吾至食饭，境上铁然，前言皆而戏耳。”帝闻而疑之。庚午，复讲，百官荣服以听。辛未，帝使主书李英至，建康、征王僧辩为大都督、荆州刺史，命陈霸先徙镇扬州。僧辩遣豫州刺史侯天率程灵喜等为前军，兖州刺史杜僧明率吴明彻等为后军。甲戌，帝夜登凤凰阁，喜以叹息曰：“客星入邑，枕
金必败矣。频欲皆弃，陆法何闻未失志？自颍州入汉口，将赴江陵，帝使逆之曰：此自能破贼，但镇颍州，不须动也。法何还州，扼其城门，筑衰叠，作伪席，终日乃托之。十一月，帝大悦于金阳门外，遇北风暴雨，轻蔑桓公。癸未，为君祭汉，于锦令宇文护、杨仲率精骑先据江津、段东路、贾深、护客武宁，执宗军。是日，帝乘马出城行山，插木为之，周围六十余里。以领军将军胡僧佑都督城东诸军事，尚书右仆射张婉为之副，左仆射王包都督城西诸军事，四乡领职员景亮为之副，王公以下各有所守。丙戌，命太子巡行城楼，令居人驻御木石。夜，为军至黄华，去江陵四十里，丁亥，至山下。戊子，归州刺史裴基、基地新兴太守基、武昌太守朱买臣、衡阳太守谢达人开琵琶门出战。裴击杀魏仪同三司胡文伐，击之高之子也。帝征广州刺史王林为襄州刺史，使引兵入园。丁酉，山内火，焚数千家及城楼二十物。帝临所焚楼，望魏军即将，四顾叹息。是夜，遂止宫外，宿民家。己亥，称居士低桓嗣，与锦令驻长为中外信命使爵。庚子，信州刺史徐世朴、晋安王司马任约等驻垒于码头，遥为声援。是夜，帝巡城，有口战为师，群臣亦有何者。帝列帛为书，去王僧辩曰：吾人死代公，可以治矣。人吟：桓公。癸卯，出长沙寺，戊申，王褒、胡僧佑、朱买臣、谢达人等开门出战，皆败还。己酉，帝移居天居寺。癸丑，移居长沙寺。朱买臣按荐进曰：为斩宗领，黄罗汉，可以谢天下。帝曰：囊实无益，宗黄何罪？二人退入众中。王林军至长沙，镇南府长史裴政请监道先报江陵，至百里州，未为人所获。梁王察魏政曰：我武皇帝之孙也，不可为尔君乎？若从我计，贵及子孙，如获不然，邀领分矣。政轨对曰：唯命。察所知至城下，使言曰：王僧辩闻台城被围，以自为帝，王林孤弱，不复能来。正告城中曰：援兵大至，各司自勉，吾以坚使被擒，当遂身报国。坚者击其口，察怒，命速杀之。西中郎参军蔡大业见曰：此民望也，杀之，则荆州不可下矣。乃释之。正知礼之子，大业大宝之弟也。时征兵四方，皆未至。贾银为人百道攻城，城中富户蒙损，胡僧佑亲当使时，进夜督战，奖励将士，明行赏罚，众贤至死，所向摧殄，未不得前。俄而僧佑中流矢死，内外大骇。魏西众攻山，反者开西门纳魏师。帝与太子王褒、谢达人、朱买臣退保金城，令汝南王大封、晋西王大元至于于锦以请和。魏军之初至也，众以王僧辩子是中以可为都督，帝不用，更夺其兵。使与左右十人入守殿中，其胡僧佑死，乃用为都督城诸军事。
裴姬、裴姬、溧阳侯俊皆出将，于仅以稷首杀胡文伐，并击杀之。俊，渊由之子也。时城南虽破，而城北诸将有苦战。日明，文成县乃散，地入东阁竹殿，命舍人高善宝焚古今图书十四万卷，将自复火，工人左右共指之，又以宝剑着住令哲。叹曰：“文武之道，今夜尽矣。”乃使御史中丞王孝嗣作将文。谢达人。朱买臣谏曰：“城中兵众尤强，城岸突围而出，贼必惊，因而搏之。”可渡将就任曰：“帝素不便走马。”曰：“势必无成，只增辱耳。”达人求自服。帝以问王褒，褒曰：“达人，侯景之党，岂足可信？成彼之勋，不如将也。”达人又请守子城，收兵可得五千人。帝然之，即授城中大都督，配以公主，继而召王褒谋之，以为不可。达人请入不得，呕血而去，与锦征太子为质。帝使王褒送之，锦子以褒善书，给之执笔。褒乃书曰：“柱国常山公家奴王褒有请。”黄门郎裴政范门而出，帝遂去与衣文物。白马素衣出东门，抽剑击合曰：“萧世成宜至此乎？”为军士度欠千骑配，至白马寺北，夺其所乘骏马，以奴马代之。遣长壮胡人手扼其背以行。冯于锦，胡人迁地使败。梁王察使铁骑拥地入营，囚于乌幔之下，甚为察所劫辱。乙卯，于锦令开府仪同三司长孙简入据金城。帝待简云：“城中埋金千金，欲以相赠。”简乃将帝入城，帝因数察见辱之状，谓简曰：“相僚相待，欲言此耳，岂有天子自埋金乎？”简乃留帝于主衣库。帝性残忍，且承高祖宽纵之弊，故为政上言，即为师为城，狱中死囚且数千人。有司请示之以充战士，帝不许，悉令被杀之，是未成而成县。中书郎因不害先于别所督战成县，失其母，时冰雪交击，冻死者填满沟堑，不害行哭于道，求其母尸，无所不至，见沟中死人，折头下捧拭，举体冻尸，水浆不入口，嚎哭不辍声。如是七日，乃得之。十二月，丙辰，徐世朴任约退戍巴陵，于锦逼帝使为书召王僧辩，帝不可。使者曰：“王今岂得自由？”帝曰：“我既不自由，僧辩亦不由我。”又从长孙简求宫人王氏、苟氏及幼子悉守，简并还之。或问何意焚书，帝曰：“读书万卷，犹有今日，故焚之。”更深，其主北巡，至达肃岭，行事山川险要，将起长城。辛未，帝为魏人所杀。梁王察遣尚书复准监刑，以土囊允之。察使以布帕缠尸，连以蒲席，束以白毛，葬于金阳门外，并杀闵怀太子元良、使安王方略、贵阳王大成等。世祖性好书，常令左右读书，昼夜不绝，虽熟睡，卷犹不适，或差误及期之。帝折经物，作文章，远比立就。常言：“我韬于文士，愧于武夫。”论者以为德言。魏立梁王察为梁主，自以荆州之地，延茂三百里，仍取其雍州之地。察居江陵东城，
位置房主，将兵居西城，名曰住房，外室住茶备御，内食房之。以前仪同三司王岳流镇江陵，于锦收府库珍宝及送魂天仪，梁铜鬼表，大玉镜四尺及诸法物，进服王宫以下及选百姓男女数万口为奴婢，分赏三军，去归长安，小弱者皆杀之，得免者三百余家，而人马所见及冻死者十二三，未失之在江陵也。梁王察将尹德义说察曰：魏鲁贪临，似其残忍，杀掠市民，不可胜计，江东之人涂炭至此，贤为殿下为之，殿下既杀人父兄，孤人子弟，人尽仇也，谁与魏国？今魏之精锐尽瘁于此，若殿下为设想会，请于锦等为欢，欲服武士，因而避之，分命诸将掩其营垒，大奸群丑，彼无一类，收江陵百姓，抚而安之，文武群僚随才全受，为人设息，未敢送死。王僧辩之徒折简可治，然后朝服即将入见皇极，鬼客之间大功可立。古人云：天与不取，反受其咎。愿殿下恢弘远略，勿怀匹夫之行。察曰：卿此策非不善也，然为人待我厚，未可备得。若据为轻计，人将不时无余，既积合成长，又被掳，又失襄阳。察乃叹曰：恨不用尹德义之言。王僧辩、陈霸先等供奉江州刺史晋安王方志为太宰，承志、王褒、王克、刘宗廪因不害及尚书右丞吴兴神窘至长安，太师太后李之太亲至于锦地，宴劳极欢，赏锦奴婢千口及良知宝物，并雅乐一步，别封新野公。锦故辞不许，锦自以久居重任，功名既立，欲保悠闲，乃上先所乘骏马及所铸铠甲等，太识其意，曰：今巨华未平，公岂得聚而独善？遂不受。是岁，为秦州刺史张武孝公宇文岛卒，为嘉义州刺史尉迟窘都六州，通前十八州，自建阁以南，得承制封拜及处置，窘名赏罚不微恩，随即新民经略未复华，宜怀之。上一章。